来杯美式。好的，稍等，里面请。谢谢。还劳烦您跑一趟，真不好意思。啊,啊，没关系。你工作忙嘛。没有没有。那咱们就进入正题吧。嗯，那行吧。那个，我平时也很喜欢小动物，经常救助一些流浪猫和流浪狗。哎，它们的生命真的非常脆弱，很需要我们的帮助。这说明你很有爱心呐、啊。 哎，对了，你身体可以吧？我看你好像有一点瘦弱。我虽然看起来瘦瘦弱弱的，但我皮实的很，很少生病。<laughs> 那就好。工作忙吗？嗯、工作虽然有点忙，但是我一定会尽力抽出时间的。好，除了这些猫猫狗狗，你还有什么其他的爱好？ 我平时喜欢看漫画，休息的时候啊，我就待在家里。我就喜欢你这种踏实的女孩子，不像其他的朋友满世界疯。对了，家务会做一些吧？会倒是会做一点。邢小姐，我对你很满意，你什么时候有时间去我们那里看一下？要不然。 哎，今天晚上可以吗？或者你哪一天有时间？他哪天都没时间。这总，没到上班时间啊。你有点太饥不择食了吧？什么意思啊？哎，这这位是？哦，这是我老板，蔡总。这还有点事，要不你先回去吧。跟我回去。哎哎哎！别别别！哎，别！我这正经事儿、啊。 他这个年龄都可以当你爸了，不是？你想什么呢？啊、我告诉你、啊、我还真的就想当他爸爸。你还真没说错。啊？我呀是替我儿子来相亲的。这个是我儿子，非常不好意思，我跨过了中间人，直接来找的你。我儿子非常优秀，你们俩特别般配。等会儿，等会儿。 你不是那个流浪猫之家的负责人林先生吗？什么流浪猫？哎，就是我之前投过简历的那个流浪猫之家。您不是来面试我的吗？邢小姐，你你你说这个，我完全我都不知道什么回事儿、啊。等等，您是怎么有他联系方式的？ 行程是不是越来越过分了？行程你那个表姐啊，嗯，自从我和楚南分了手，她成天嚷嚷着欠了我个男朋友，各种给我介绍相亲联谊，现在居然还把我资料挂这儿 <noise>。走吧。 哎，小伙子，你的资料可不可以给我一份啊？哎呀，一看你就是一表人才，多大了？你考虑一下我姑娘好吧？哎，小伙子，你在哪儿工作呀？小伙子，这是我女儿的微信，你加一下吧，你们好好聊聊。嗯、你姑娘都三十了，人家小伙子多年轻啊！嗯、小伙子，我姑娘才二十八，名牌大学毕业。我家更好，我家二十五岁刚毕业，也是名牌大学的。夏总，今天的事对不起啊。 道歉就算了吧。下个礼拜我要去上海游戏公司进行交流，到时候该怎么做不用我说吧？啊、怎么又是我啊？因为你对这种事情好像格外有天赋。您这是压榨廉价劳动力。知道了。还有，你姐姐如果你安排什么活动的话，全部给我推了。啊？加我的项目现在由你对接。 您让我跟何经理对接，啊，可是我跟他有过节啊。正好将功补过，还是因为你觉得太忙了，影响你相亲了、啊？嗯，没有没有，我这就去准备。